超人气港剧一姐，两人结婚将近15年，相当恩爱，夫妻育有一个女儿张彤，现在孩子已经12岁。近日一家三口到豫剧名伶白雪仙家拜年，爱女的清新高颜值让众人惊艳。据资深媒体人汪曼玲晒出的照片，张家会客白雪仙原本就住楼上楼下，因此初一前去拜年，让资深前辈开心的抱来抱去。其中他的女儿张彤继承爸妈使人基因，留着一头齐肩长发，超正五官，甜笑鼓起双颊，更祭祀妈妈关咏荷，被狂赞像爸爸也像妈妈，长大变美少女，好美哦。此外，现年53岁的关咏荷再度写下冻龄奇迹，她近年淡出减少产量，重心改放在照顾家庭，被视为祝福夺影帝的贤妻。尽管出门经常被偷拍，素颜依旧保养得宜，一直是娱乐圈佳话。随着大合照曝光，依旧是未上妆的精致脸蛋宛若年轻少女，并且轻轻依偎在老公